年，小镇上发生了一起离奇冤案。林家是这一带有名的富豪。这天，林公子到饭馆吃饭，看上了饭店的真娘，便出言调戏。真娘是有妇之夫，又不敢得罪林公子，于是转身回了房间。林公子岂能罢休，便光明正大的跟了进去。曾母见状，想要前去查看，却被林管家拦了下来。不久后，房里传出了真娘的叫声，曾母试图往房间里面冲，却被林管家推倒在地。无奈，只有叫来了他儿子曾家驹。曾家驹是真娘的丈夫，他虽然手提扁担，但还是被林管家和几个手下摁住。此时，房中再次传来真娘的救命声。林管家带着2个人进去，看了一眼房间后，便独自一人走了出来。曾家驹，你要找我们少爷？是的，我妈都告诉我了，你把他叫出来。好小子，你真狠呐！跟我进去看看。众人进入房间，林公子已经脱阳而死，而真娘和2个手下已经不见。林管家睁着眼睛说瞎话，把林公子的死推到了曾家驹身上。随后，林老爷把曾家驹告上了公堂。公堂之上，林管家把事情颠倒黑白，说是真娘使用美人计勾引林公子。照你这么说，曾家驹是故意实行美人计，敲诈不遂，因而杀人，是不是？老爷，是的，就是这么回事啊。为此，曾家驹和林管家在堂下大吵大闹。唐县令一拍惊堂木，质问林管家：“是不是你把真娘藏起来了？”林管家当即否认。由于案件疑点颇多，证据不齐，唐县令只有把曾家驹暂且收监，等找到真娘后再行审问。过后，唐县令要求对林公子进行开棺验尸，林老爷自然不肯。如果开棺验尸，林公子的真正死因便会曝光，就无法再定曾家驹的罪。于是找来了唐县令的师爷，打算收买唐县令。当晚，师爷拿着大洋回到府衙。唐县令为人清正廉明，从不贪污，当场拒绝了贿赂。奈何唐县令的二姨太不但贪财，还不守妇道。他和师爷早就混在了一起，2人一番装模作样之后，二姨太便把大洋收了下来。唐县令想要阻止，但敌不过二姨太的不讲理。我不管，案子随便你怎么判，钱我是要定了。收了钱，唐县令已经不再是个清官，开棺验尸一事也就此作罢。不久后，又收到妻子患重病的消息，需要大量钱财。此时，林老爷又送来了500大洋，解了唐县令的燃眉之急，目的就是要他趁早解决曾家驹。这一次，你敲诈勒索、持枪杀人，打死林继尧，依法判你死刑。你还有什么话说吗？良心呢？唐县令大笔一挥，判了曾家驹死罪，这也是他当官以来判的第1件冤案。另一边，真娘果然被林老爷带回了林府。原来林老爷也对真娘垂涎欲滴。林管家把曾家驹判死刑的消息告诉了真娘。那怎么办呢？林管家出了个馊主意，只要真娘答应做林老爷的小妾，林老爷自然会有办法救她丈夫。起初，真娘铁定不能答应，但她也知道林老爷有这个实力，再加上林管家在一旁劝说，真娘为了丈夫也只好委屈自己。然而，林老爷根本不打算救出曾家驹，只是单纯的缠真娘的身体而已。就这样，真娘一直被关在府里，对外面的事情一无所知。不久后，到了曾家驹行刑的日子，天空突然狂风大作，雷鸣闪电，曾母哭得死去活来。现在的唐县令已经被猪油蒙了心，完全不去理会。曾家驹临行前，他只说了2个字：良心。斩！曾家驹死后，唐县令家中便异香频频，在给妻子写信时，墨水奇迹般的变成了鲜血。紧接着，房间开始阴风阵阵。走出房间后，竟然看到了曾家驹的头颅在他面前飞来飞去。唐县令一脚把头颅踩在脚下。大人呐，有鬼啊！有啊！下人们听到叫声赶过去，原来只是个痰盂罐，看来他是做了亏心事才会产生幻觉。真娘这边还不知道曾家驹已经被砍头，直到从一位丫鬟口中才得知了真相。真娘犹如晴天霹雳，伤心之余，她想到了报仇，首先就是林老爷。于是真娘将计就计，依然答应做林老爷的小妾，但有个要求：大婚当天，真娘要身穿红衣。林老爷色迷心窍，自然没有多想，很爽快地答应了。行房当晚，真娘身穿红衣，趁林老爷熟睡之时，直接用匕首干掉了林老爷，然后逃出林府。林管家听到声响，赶往房间，看到林老爷已经归西，立刻带人前去追赶。所幸夜已入黑，真娘藏在大树底下，躲过了他们的追捕。次日，一位樵夫上山砍柴时，发现了一条红色丝巾，四周看了看，一具身穿红衣的女尸吊死在他面前。
不久后，唐县令带着手下来到了现场，放下尸体时发现她正是真娘。旁边的人看着尸体说道：“知道啊，一个人死的时候穿红衣服啊，是会变成厉鬼来报仇的。”这话对做了亏心事的唐县令来说，着实有些心慌。到了夜里，恐怖的事情，唐县令推开门，看到一个红衣女鬼出现在他面前。女鬼并没有说话，只是缓缓地走出了房间。唐县令并没有察觉到此鬼正是真娘，于是便跟了上去。看到真娘消失在了二姨太的房间门口，唐县令走过去时，听到里面传出一男一女的嬉笑声。他随手拿了根棍子闯进房间，出现在他面前的竟然是曾家驹和二姨太在床上。唐县令二话不说，直接把男人打得瘫倒在地。回过神时，翻过男人一看，他不是曾家驹，而是师爷。此时，二姨太露出了奸诈的微笑：“你打死人了！救命啊！”这二姨太说要他不说出去也行，不过要给他1000大洋。唐县令为了堵住他的嘴巴，便答应了。随后，二人想把师爷的尸体扔进荷花池，不料师爷并没有死。扔下去的同时，师爷抓住了二姨太的衣服。最终，两人一同下水，二姨太拼命地喊救命，而唐县令也露出了奸诈的微笑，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双双淹死。发生了这件事情，唐县令决定辞官回乡，带上了所有大洋，离开了县衙。途中路过一间客栈，夜已入黑，便打算住下来。刚到门口，发现堂中摆放着2副棺材，他们正是曾家驹和真娘。唐县令询问掌柜得知，原来是曾母想要把二人的遗体运回乡下安葬，由于盘缠已经用尽，于是把遗体寄放在客栈里，曾母回去筹钱去了。掌柜看曾母可怜，便答应了下来。唐县令自知心中有鬼，想要换另一家客栈。掌柜说道：“这方圆几十里已经没有人家，无奈之下，他们只有住在这里。”睡到半夜，唐县令被楼下的吵杂声吵醒，爬起来一看，房间刮起一阵阴风，蜡烛也开始上下跳动。他起身要去寻找他的手下，走到楼下时，吵杂声又戛然而止，继续往外走，一团鬼火在空中飘来飘去。唐县令揉了揉眼睛，鬼火变成了真娘，他立刻蹲下不敢出声。不久后，真娘飘进了一间小房子，他也好奇地跟了上去。从窗户往里一看，真娘竟然把头颅拿了下来。唐县令不小心碰了一下窗户，真娘听到响声，转过头说道：“是谁啊？”这可把唐县令吓得不轻，急忙往回跑，不料真娘又出现在他面前。唐县令再次被吓得疯狂逃命。此时看到不远处亮着灯光，于是便来到馆子里坐了下来。当他把刚才看到的事情告诉众人时，众人并不觉得奇怪。咱们小怪有什么稀奇？头能够拿下来，这还不稀奇吗？这有什么稀奇呀？我们都行。说完，众人也把头颅拿了下来。看到这一幕，唐县令撒腿就跑，刚跑没几步，遇上了师爷的鬼魂，吓得他连连后退。此时又遇上了二姨太的鬼魂，在向他索命。关我命啊！受到多重惊吓之后，他再也不敢在外逗留，急忙跑回房间。突然，楼下又传来声响，打开窗户一看，曾家驹的棺材正在嘎嘎作响。紧接着推开棺材板，整具尸体弹了起来，然后一步一步朝唐县令的房间走去。不久后，曾家驹来到了房间，唐县令抱着大洋蜷缩在角落。此时，曾家驹也把头颅拿了下来，嘴上还是说着那2个字：“良心呐！把我的命次日一大早，下人醒来后，看到唐县令已经吊死在了外脖子树上，地上散落着大洋。下人见状，叫来了掌柜，说他们的客栈有鬼，要不然唐县令怎么会无缘无故的吊死在树上？掌柜的解释道：“这个世界上哪有鬼啊？我活了这么一大把年纪了，别说看见了，我连听都没听见过。那我们老爷好好的睡觉，怎么会吊死的？你说没鬼，那我们老爷这些日子一直在说看见鬼了。不会的，要是有鬼，那是他心里有鬼。8成是他做了亏心事了。”总的来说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平生不做亏心事，半夜不怕鬼敲门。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切勿做了亏心事，让自己一辈子不得安心。本故事到此结束，片名《心魔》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。